A、B、C、D。翡翠玉的配色，偏心同心圆的金属拉丝，简洁的 A 面，熠熠生辉的华硕 logo， 边缘的镜面切割全体机身，5.5度的小翘跟让键盘翘起一个斜面，衬托出屏占比高达90%的 B 面。1920×515，几乎占据 C 面一半空间的12.6英寸的高清触控屏。ZenBook 的 logo 显示着它的传承，全尺寸键盘1.4毫米的键程3级背光，贯穿地面的2条皮革手感的电条，小翘跟支起的散热空间隐藏着3热管和双风扇，为笔记本的散热提供了足够的物理基础。欢迎来到华硕笔记本灵耀 X2 Duo 的评测。开始之前，首先感谢企鹅评测团提供的这台量产版的华硕灵耀 X2 Duo 笔记本。那这台灵耀 X2 Duo 笔记本最吸引眼球的就是这个双屏。手机屏幕呢都越来越大的今天，受限于轻薄便携的需求，笔记本的屏幕只能在屏占比上做文章。此前呢 MacBook Pro 加入了一个触控栏，可以实现一些基础的操作。但是毕竟没有扩大显示区域，经常在工位上用惯了双屏的办公一族，出差的时候屏幕空间不够，绝对是一大痛点。那么这台增加了12.6英寸第2屏的华硕笔记本到底表现如何呢？让我们进入测试。实测这块14英寸 1920×1080p 分辨率的触控屏 ，sRGB 的色域达到了100%。Adobe RGB 的色域是75%，摄准呢非常棒，是1.20。应该来说，在这个价位的笔记本当中，这是一块非常优秀的屏幕。不过这个小屏的素质就一般了。实测最高峰值亮度是329尼特 ，sRGB 的色域仅有65%。液晶屏幕它的垂直视角的观感是最好的，但是这块小屏只能斜着看。遗憾的是呢，它的可视角度并不好。所以从体验上来讲，上下2块屏幕的色差还是比较明显的。当然，它毕竟是辅助屏幕，在评测中呢，我们的感觉是整体够用。华硕呢为这块小屏做了很多应用上的设计，使用起来很快就能上手。由于大屏、小屏都是触摸板，而且呢还可以选购这款触控笔。虽然传统的触摸板采取了纵向右置的设计，但是整体的操作还是比较的顺畅，体验非常的不错。那这台华硕灵耀 X2 Duo 笔记本拥有一个 DC 充电接口，一个 HDMI 接口，2个 USB 接口，一个 Type-C 接口，一个耳麦接口和一个 TF 接口。那遗憾的是呢，这个 Type-C 接口它并不支持 PD 充电。我手头的这款呢是 i7 1050U 加 MX 250的配置。跑分的测试结果显示呢 ，CPU-Z 的分数单核是512.2，多核是2185.9。Cinebench 220则是1389 PTS， 和我们之前测试过同样搭载了 i7 1050U 的机器的分数非常的接近。国际象棋的对比倍数分数是29.14，每秒1000步则是13988。内存和硬盘的测试当中，灵耀 X2 的内存缓存取速度稍微有一些慢，达到了91.4纳米。不过呢，这台华硕笔记本从 CPU 的选择就可以知道，还是主要用来应对轻量级的办公，大多数时候我们并不会感觉到这种差异。但是硬盘的读写就不一样了，这会直接影响到应用的加载速度以及系统的流畅度。灵耀 X2 Duo 的读写速度分别是2659.58兆比每秒和1501.49兆比每秒。那这个速度在日常使用的时候，绝对可以保证非常流畅的使用体验。虽然从配置上来看，大压力的应用表现应该不会很好，我们还是用2款热门的网络游戏《英雄联盟》和《守望先锋》来进行了实际的体验测试。那在默认的中画质英雄联盟当中，正常的对线期帧数大概在120左右波动，
即便是到了后期的团战，帧数呢也没有下降太多，整局游戏的体验都比较的流畅。守望先锋当中依然是默认的中画质，我们把帧数限制关掉以后，最高的帧数可以达到99，那整局游戏基本上都在80左右波动。可以说，华硕荣耀 X2 Duo 绝对不会成为你游戏上分的阻碍。使用 Adreno 和 ForMark 进行双烤，半小时之后 ，CPU 的最高温度是71度，显卡也同样保持了71度。所以这么看 ，C 面的这块屏幕还是让华硕在这台笔记本的调教上更加温柔了一些。那从红外测试图可以看到，最高温度虽然有50.1度，但是热量基本上集中在屏幕周边。键盘区的温度并不高，所以长时间使用码字也不会有太大的问题。不过要触控使用下面的这块屏幕的时候，用触控笔可能会比较好一些。华硕这款笔记本在性能方面表现中规中矩，绝大多数游戏如果不考虑画质都没有太大的问题。作为一台生产力工具取向的笔记本，华硕荣耀 X2 Duo 在性能方面已经可以足够应对日常的使用。那这款笔记本呢，还有70瓦小时的电池容量，支持 WiFi 6、蓝牙 5.0， 还支持红外摄像头的 Windows Hello 人脸解锁，并且搭载由哈曼卡顿打造的音响系统。那我还是比较喜欢这一块副屏幕，那可以在写稿子的时候打开参考页面，也可以在看视频的时候打开微信或者是钉钉的界面。多一块屏幕总是能够带来工作效率上的提升。不过使用中我总觉得有一些不如 MacBook 的顺畅之处，键盘、触摸板和触控操作的逻辑还需要适应。那微软也在针对这一类的笔记本做系统的优化。用惯了 Mac， 总觉得苹果做什么都会洋气一些，简洁，功能够用，但是呢，总是要受到一些限制。而微软的 Windows 系统倒是和安卓一样，工程师的思维，什么功能都有，堆在一起，等复杂的受不了，再想办法简化。但是又不能删除功能，所以只能一层层的嵌套。这样下去呢，越来越难找，也越来越难用。回到这台笔记本，双屏的华硕 X2 Duo， 大家怎么看？那我们可以在评论区聊一聊。感谢收看，这就是今天的全部内容，我们下期再见。